天是我们福星2.0的一个第2次的活动，那很高兴邀请这么多我们福伦地区的长官，还有这么多贵宾，还有我们所有真的很多都没有，还有我的前辈们，所有的那个 PDR 们，好几位都来，对，那真的很高兴说我们今天有这样的机会，可以举办这样的活动，让尤其是在今天呢，我们曾经由福星团这里出来的优秀的uncle auntie们来跟我们分享他的一个经验。那相信在今天我们有很多的团长还有来宾朋友都可以更清楚知道说如何可以让我们的福星团越来越好，越来越成长。那呢，我废话也不多说了，就今天好好大家一起欣赏演讲演出，谢谢。我要讲的是在这里，要告诉大家，其实福伦一直在动作，福伦一直在转变，福伦一直在改变。可是我非常高兴，我前2天去一个很年轻的社，这个名字叫做中信社，他们平均年龄跟大家也不会差太多，可能37、8岁。可是我觉得很感动，是我坐在主桌，可是每个迟到的、每个后来来的年轻人都走到我面前来，他说：“总监你好，我是谁？”掏出图片来告诉我。因为我觉得这就是我想来追求的东西。对于我们年轻的福伦社员，对于我们福星团的团员，希望你从今天开始，以后看到任何一个福伦的我们的uncle auntie，或是甚至是总监或者前总监，你都很有自信，非常从容的走到他面前去自我介绍，我是谁，我在什么地方工作，如果明天跟他换一个名。这是我一直希望在福伦里面推动的一种自信跟荣誉，不只是我们福伦社员，福星团的每一位都要有这样的荣誉。你身为福星团的一员，你有机会变成福伦社员，而且我们希望你变成福伦社员，这就是你在培养你最好的。而且我最近，如果大家有看到我7月份给我所有福伦社的一句话，就是因为我最近福伦在改变，希望福伦社变成像个平台一样。这个平台就是让更多的年轻人 join 我，所以我的一句话叫做 join leaders， 希望更多各种行业的不同年龄层的人、不同世代人加入到福伦。福伦要有那种信心，让年轻人加入进来；年长的人要有那种信心，把他的经验传承给大家，而且有那种包容力，包容各种不同的声音进来，这叫做 change ideas， 然后大家共同来做一些事情，一起来 take action。所以今天非常高兴，而且我相信今天这个也是非常精彩。为什么？突然看到礼拜6的晚上，那么多的uncle auntie，他们牺牲礼拜6的这个假期，而且外面还下着雨，做那么多的几位我们这个福伦的亲，我们给他们掌声好不好？真的是每位都到现场来，相信今天会非常精彩。也可能今天是3位主讲人特别诱惑人的关系。我跟大家一样来期待今天晚上，谢谢大家。那今年 Uncle 也将 RI 的补助款部分作为福星团的服务之用。那同样也非常支持我们的呢，是我们的 DGE-DK。今年呢，很高兴我们的 DigiVenture， 他一开始就给大家一个方向，就是要快乐 ，be happy。所以所有的活动很重要是充满欢乐。我刚刚听我们的司仪在讲，目前有144个社，144个社在我们台湾地区是算最大的，社数最多，而且人数现在是6000，这人久现在是多少？6200位啊，有6200位，占全世界前5。全世界就是社数最多，人数最多。但是呢，3年之后我们把它除以3我们每一个地区的社数不到50个社，大概40几个社。我们假如是6300个除以3，每一个社，每个地区呢，大概2100，还不到100。那这样的话呢，我们现在是全台湾。所有的福伦社，我们都是占第一位。未来呢，可能最后一名了可能最后一名。所以呢，
我觉得今天的主题非常好。今天的主题是什么主题啊？今天的主题就是创设者联盟福星纪元，开枝散叶。开枝散叶，就是我们已经够大了，所以我们要把它分开。分开的时候呢，我们要把每一个未来3521、3522、3523都是变得很健康。所以我们有一个目标呢，我们希望未来会出来的每一个市、每个地区至少要55个市，至少55个市才会健康。所以55个市乘以3。165个市，所以我们的目标呢，未来是165个市，160个，我希望Venture C 最好是交给我165个市，他交给我165个市，我就很轻松了。假如他交给我150个市，那我就需要创15个市，15个市里面呢。我希望呢，我们福星团呢，在这里面要占2/3，就是至少有10个社，有年轻的社友，最好是由福星团来产生。啊，我们的 CPN 呢，它是有责任的啊，它因为它是我们的下届的社研发展研习会的副主委啊，所以他也要帮忙去找，很重要是找人才。所以今天你们来这边参加，这一个演讲会之后啊，赶快跟我们的 CPN 报名，说你要做 CPN。好，这是我今天最重要的呼吁大家。啊，今天等一下有3位 CP Molly 还有 CP Jackie 还有我们的 Head CP Head 3位。来讲他们创设的心路历程，我希望你们听到他们的创设心路历程之后呢，大家马上喊 yes， 我也要当 CP。我现在先调查，你们未来想要当 CP 的请举手。没有，那我现在看有1、2、3、4，应该有5位吧？我希望听完演讲之后总共有10位。至少有10位啊！那今天我一进来就发现我们的士气这个士气非常热烈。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总监他在这边。我希望总监给我们呼个口号好不好？他今年的口号，带给我们大家，我们今年的口号，把我们的气氛带到最高。156，万156 ，Go Go Go， Be a Gift， 谢谢大家，谢谢。鼓励他说。这个计划不要只做1年，这个计划要继续做，因为我们过去在做福星团的辅导所面对的问题，或者说产生的问题，它在这里呢都有现象的表达，也有解决的方案，真的是非常感动这个我们要给 Leo 还有我们在座福星团今年的干部一个掌声，真的是非常好。我是觉得过去福伦社跟青少年之间就有个 gap。他们运作方式、它的门槛等等，让 OB 的这个福星团要进入福伦是有一个很大的门槛。可是这几年来，我发现说那个门槛都消除了，所以年轻人呢很容易就可以跨进来，用他们的方式来进行福伦的运作。这个真的是更好、太好了一点。那个时候在创这个东宁的时候，我觉得跟几个uncle有一个想法，就是说未来RI的社长。就要从你们这一批来产生，有这个想法了所以我觉得有年轻人进来福伦就变成更活泼。我第一次这个移动例会在水里面开，就是跟他们开到绿岛去潜水移动例会，非常的高兴。那我在以上这些跟大家一起分享谢谢这个今年的福星所有的干部们，带给福伦一个新的这么一个好的方案，谢谢。People 一样，其实我是被 Leo 所感动因为我想我在去年，虽然我不是福伦社的会员但是我在去年其实跟福伦社或福星团的接触蛮多的，因为我做了蛮多场的演讲这样子。那我想在演讲的时候其实认识了 Leo。那我在国外待了8年，我
在中国，然后在巴黎，然后在跨国企业所以我刚刚回来的时候，我想我整个的重点其实在于台湾的年轻世代，因为我们常常讲年轻人其实是社会的未来那尤其我们在讲青年这个阶段，那我想我刚回来的时候，其实跟很多人一样，你会看到现在有很多的所谓的批判，我们的台湾的年轻人现在是什么样子有很多的这个不同世代之间的落差。我的心态呢，其实很像我从刚开始的时候，我回来非常非常的忧心。我想我前一年的时候，会觉得我看到很多的状况，不管是什么样的状况，其实我是非常担心台湾的未来。但是我必须说，我参加了福青社的活动之后，我看到了台湾的希望在哪里。所以这是为什么我其实一直在不断的，其实在支持福青社的很多的活动，因为我在这边看到了尤其是我们的新一个世代对自己。对未来的那个期望，而这个其实是台湾未来很重要的一个地方。那所以也许在不久的将来，我可能会是福伦社的某一个社的社员这样子。我现在在